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 Start Learning Chinese with Annie。今天我会跟大家做一个非常不一样的游戏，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游戏，就是 MBTI 的测试，它是一个性格测试。那我为什么想做这个性格测试呢？这几天我看了一个新闻，那我觉得现在在很多的公司、很多的企业，他们在招聘员工的时候，他们常常会使用一些性格测试，根据这个性格测试的结果来招聘新的员工。那这个人是不是适合这个职位，或者这个人的性格他能不能被录取？我觉得这样的新闻很有意思，因为我觉得这个性格测试，像这样的测试结果，我觉得不一定是那么的准确。但是呢，我非常好奇这个结果到底有那么准确吗？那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我不是特别的相信这个测试的结果。今天我会跟大家一起做一下这个测试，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我觉得这个测试的结果没有那么的准确啊。但是今天我们会一起学习很多跟性格有关系的和跟我们自己的心理有关系的词。那我希望今天这样的一个视频可以更好的帮你学习，或者可以更好的帮你了解你自己。好的，那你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吧。我现在给大家分享了这个性格测试的网站啊。如果你觉得这个汉字会非常的难，那我觉得你可以打开你的电脑或者是你的 iPad，它有这个各种不同的版本。那你可以看一下，在这儿有这个中文的版本，有其他的语言。如果你觉得中文看汉字会有一点难，你可以一边看我的视频，一边看看你自己的母语的语言，这样的话可以更好的帮你理解和更好的帮你学习中文。那我们会一起做这个测试。那这个测试，我觉得至少，我觉得可以帮我们更好的去了解我们自己啊。因为我觉得1年以前我做过这个测试，那我觉得这个问题呢，有的时候并不是那么的清楚啊。对，有很多不同的情况，那你会给出这个答案。但是呢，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小的游戏，可以帮你很好的了解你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在什么样的情况，你会做出什么样的决定，来更好的了解你的性格。好的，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呢是网站开始的，那终于被理解的感觉真好。可能我们可以更好的了解我们自己，那也可以让别的人更好的了解我们，更好的、更多的理解我们。他说这个测试差不多需要10分钟，那我觉得可能我们会用更长的时间，因为我会在做每一个测试题的时候，我会跟大家解释一下，然后呢，我会想一想什么情况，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答案啊？好，所以可能会用更长的时间。好，这个呢是一个免费性格测试啊。好的，那做你自己，诚实回答，找出你的性格类型。那我会比较诚实的
会根据我的性格或者是我的决定来给出一个答案。我觉得这个是有的时候我不太相信，如果一个公司在招聘他的员工的时候，那这个员工肯定会想一想，哦，这个公司或者这个职位，他们希望我会给出什么样的答案，所以不一定会那么诚实的回答啊。所以呢，我们今天只是为了做一个游戏，那我们来比较诚实的给出你的答案，然后这样的话可以了解你的性格类型如何在你生活的各个领域中产生影响，比如在工作方面认识新的朋友，在你未来做出一些决定，在各个方面产生怎么样的影响，可以更好的帮助你。好的，那你也可以借助我们的材料，塑造你想要的自我。什么是自我？就是你自己，你想要一个更外向的，或者是你想要一个更理性的。那你通过这个材料，你要了解你的类型，那你想变成什么样，可以更好的帮助你改变自己。好的，那我们看一下，在这儿呢有很多的问题。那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经常交新朋友，在下边这个是同意啊，左边是同意，右边是反对。那我要根据我的情况，比如你经常交新的朋友，那我是这样的吗？还是我更倾向于喜欢交新的朋友，还是我不常常这样做？那这个是有一点点的同意，比较同意，非常同意，或者我有一点点的反对，我不是这样的情况，或者是我非常就是跟这样的情况是相反的，我不是这种人啊，我不是这样的性格。好的，那我们会想一想，然后我会给大家解释每一个问题。第一个，你经常交新朋友啊，交新的朋友。我觉得这个问题，我觉得我是一个比较内向的人啊。对，可能大家会说，哦，你是一个老师，那你应该是一个非常外向的人。但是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比较内向的人。那经常交新的朋友，这个经常到底是多长时间呢？是每个星期、每个月？这个我觉得，对我来说，我应该不经常交新的朋友。说实话，如果要是认识一个新的朋友，可能需要很长的时间，可能比如像在一起做运动，那可能几个月，然后慢慢的认识一两个朋友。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不是一个经常交新朋友的人，所以我应该是反对啊，我不是这样的情况。下一个问题，复杂新颖的想法，复杂新颖的想法比简单轻松的想法更让你兴奋啊，兴奋，特别的高兴啊，终于有一些新的东西了。好的，那很复杂的、比较难的、很新颖的想法，对我来说，我觉得大部分的情况，比如像工作，我更喜欢尝试很多新的东西啊，比如去旅行啊，就是可能会尝试一些，啊、不是大部分的人都会喜欢的事情。所以呢，我觉得在做很多的事情，我觉得新颖这个想法会让我更兴奋。但是呢，有的时候我觉得简单轻松的想法，比如像这个周末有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打算，就是比较舒服的、很轻松的看看电影。可能现在的这个工作比较累呀，压力比较大呀，也会让我比较舒服的。那我觉得
大部分的情况，我应该是更喜欢复杂新颖的想法。那我会是比较同意啊，我是比较同意，这个会让我更兴奋。第三个，你通常更容易被让你有情感共鸣的东西说服，而不是事实观点。我再想一想，我更容易被有情感共鸣的东西说服。那我想一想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呢？比如我看到了一个电影，那这个电影就是看到这个电影的时候，或者听到这个音乐的时候，我会跟他有同样的感觉啊。比如这个电影里边，这个人他在这种情况下，然后他会非常的难过，非常的伤心。那我看到这个电影的时候，可能我也会跟他同样，可能会哭啊，会笑啊，被这个电影的内容感动，或者是电视剧，或者是一本书感动。嗯，对，我觉得可能我更是这样的，会被这种情况影响，而不是事实观点。可能有的这个情况呢，是这个真实的一种现象，那我可能会更多的是有这个感情的一些因素。那我觉得这个有情感共鸣，对现在很多人来说是比较重要的。这个也是我们在看一本书啊，看到一个作家的画儿啊，我们会跟他有同样的感觉。对很多的人来说是比较重要的。我觉得我应该是比较同意，我是这种人，那我应该是比较同意的，但是也不是100%的非常同意的，所以我选择比较同意。那我们继续看下一个问题，你的生活与工作空间整洁有序，这个对我个人来说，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对，因为特别是我现在的生活和工作都是在一样的地方，那我觉得工作空间它非常干净，非常的舒服，而且很多的东西你可以比较容易的找到，不会特别的乱。这样的话其实是会影响你的工作的效率。那我觉得我的个人的生活和工作空间一定要非常的整洁。如果我有时间的话，特别是要马上开始一个新的星期，那我会先要把我的这个工作的地方要整理一下，对，这样的话才能大大提高我的工作效率，而且呢，也会让你很舒服，对。所以我觉得工作空间整洁有序，对我来说是我完全同意啊，这个是我非常同意的第一个问题。其实在很多的情况下，我不是特别的确定啊，所以可能会有一点同意、比较同意和非常的同意。那这个是我的第一个非常同意的回答。那我们继续这些问题。你通常会保持冷静，即使在很大的压力下。这个呢，你通常在一般的情况下，你会保持冷静。那即使在一个甚至是在很大的压力下，我觉得这个问题，我应该是说，随着这个年龄越来越大，那经历过更多的事情，那你会有不同的情况，怎么样处理？那这个我会有更多的经验啊，对，比如像在旅行的时候啊，飞机被取消了，航班延迟，丢了东西，在国外丢了东西等等，就是在很复杂的情况下，那以前我会非常的紧张，
但是现在呢，我会有越来越多的这个经验啊，丰富的经验。我觉得现在大部分情况会保持冷静，所以我应该是比较同意的啊。对，我希望我不会有一个压力特别大的情况。好的，那我们看下一个问题，你认为与陌生人打交道，跟不认识的人打交道啊，见面呀，或者是聊天呀，或者是做生意，或者向陌生人推销自己的想法，令人望而生畏。就是望而生畏是让你特别的害怕，你向别的人去推销你的想法，如果你有一个建议呢，你想告诉别的人，或者是你跟一个不认识的人见面呀、聊天呀，这样的事情会让你特别的害怕，这是这个问题。那跟陌生人打交道，跟不认识的人聊天，向别的人推销我的想法，会让我害怕。我觉得我应该不会特别的害怕，我觉得肯定让我跟一个陌生人去见面越来越容易，因为每天会跟很多的陌生人啊，不认识的人打交道。那我觉得推销我自己的想法，说出来我自己的想法，现在也变得越来越容易，因为我不是特别的在乎别人的反应。如果别的人接受，那我很高兴；如果别的人觉得这个想法没有那么重要，那我也可以接受。所以呢，我觉得这样的事情不会让我很害怕。那我应该是比较反对的吧，可能对。好，那我们看下一个问题：你能有效的、非常有效率的安排任务的优先次序和计划，就是优先次序。如果你有10件事情，你应该先做什么，再做什么，什么是最重要的？这个你能有效的安排这些事情和计划，通常能在截止日期前完成。比如，你需要在1个月内完成这个任务，那这个是一个截止日期。所以在这个截止日期以前，你能够完成，你也能够比较有效的安排你需要做的所有的事情。那对我来说，这个我应该是非常的同意，因为我就差不多是需要这样的。最近的工作会非常的忙，每天可能会有很多很多的事情，那我会拿一个这种小的本子，就是比如明天我需要做10件事情或者5件事情，那每一件事情是什么？哪一件事情是更重要的？我需要明天做的？哪一件事情是这个星期要做的？哪一件事情是这个月我需要做完的？那我可能会写下来。这样的话，不会只是在我的脑子里边，有的时候想很多的事情，给我很多的压力，就忘记了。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办法，就是在这儿，我会写很多的小的东西，然后呢，写下来，这样可以提醒我不要忘记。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办法，大家也可以试一试，把你需要做的事情都写下来，排列它的顺序啊，这样的话可以更有效率的帮你完成任务。好，那对我来说，我完全同意。下一个问题，对你而言，人们的故事和情感，人们的感情啊，人们的故事，比任何数字或者是数据更具说服力，更有影响力啊。对，就是
如果一个人的他的故事、他的感情，可能会比一些这个真实的数据，比如我们看到这个报纸啊，说一个经济的新闻，那这个数字是多少86%等等等等这样的一个数据更具有说服力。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一个理性和感性的一个分析。对我而言，其实我觉得我应该是一个更觉得这个故事和人的感情应该是更重要的啊。对，我感觉这个好像就是一个人和 ChatGPT 就是 AI 的一个区别。我们人是有感情的，人工智能它更多的是一个数据的分析，所以我觉得这是人跟人工智能一个最大的一个区别。所以从我的性格上来说的话，我应该是觉得这样的事情可能更有说服力啊，对，更有更大的影响力，所以我应该是比较同意的。比较同意的，但是在很多的情况下，我觉得还是应该更理性的去分析啊，根据这个数字或者是数据去理性的分析。但是我觉得很多情况下，那我会是比较感性的一个人，那我会比较同意，不是100%的情况，但是大部分的情况是这样的。好，下一个问题，你喜欢使用日程表和清单等组织工具啊？对，特别是工作方面或者旅游方面呀，就是我会用这种小的日程表或者是清单，就是把我需要做的事情，我需要买的东西，我需要准备好的这些事情都写下来。然后之前我也刚才说过了，就是我觉得这种方法呢，可以比较简单的让我清楚的看到我需要做的任何的事情。那我非常喜欢这种方式，所以可能比较有计划的啊，比较有计划的。对于很多的这个工作非常忙的人，我觉得这样的方法，我觉得是比较有效率的。好，那我是非常同意。以前可能是在做一些旅行的时候啊，比如我就随便的，马上下个星期可能要去旅行，今天突然觉得，哎，有时间，那我就随便买一张这个飞机票。那现在呢，我觉得可能这样的情况会越来越少啊，有各种各样的原因，在我的生活中可能会更有计划。好，我们看下一个问题，即使是一个小错误，也会让你怀疑自己的整体能力和知识水平。这个问题呢，比如在工作中，你出现了一个小的问题啊，出现了一个小的错误，那这个小的错误会让你怀疑，哎，你自己的这个工作能力行不行？你的这个知识的水平够不够？这个问题，对我来说，我没有，我觉得现在是这样的感觉会越来越少，可能对自己的这个工作或者是自己的能力，特别是工作方面的这个能力还是比较确定的。其实各个行业和各个工作，可能我们都是要不断的去学习的，对吗？所以呢，就是对自己的这个能力和知识的水平，还是可能有更多的经验，不断的丰富自己的这个工作经验，提高自己的能力，可以更好的去帮你对未来的工作，或者是对现在的这个情况做出非常准确的判断。那我觉得对我来说，一个小的错误可能不太会让我怀疑我的能力啊和知识水平。如果像在我跟学生的沟通过程中，有一些我不太确定的问题，可能我会比较直接的说出来，认真的去寻找答案，但是不太会让我怀疑我自己的这个整体的能力，所以我应该是，完全反对的。我觉得这样的问题非常的绝对啊，非常的绝对，所以我们要想一想，哎，哪一个是更合适的一个答案，才能就是可能比较准确的能够找出一个适合你性格的类型。好的，那我们继续我们的测试，走到你觉得有趣的人身边，
开始一段谈话，这会让你感觉很舒服。OK，好，比如你在参加一个晚会，或者是聚会，或者是公司的一个开会啊会议，那走到你觉得有趣的人身边，比如你觉得这个人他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专家啊，你很喜欢他的这个想法和他的观点，但是呢，你从来没有见过他，那你想跟他开始这个聊天，走到他的旁边，开始一段谈话，这会让你感觉很舒服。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对我来说一直都是很难的事情，不管这个人是不是一个有趣的人啊，对，只要是一个陌生人，我在跟他开始这个谈话之前，我都会想一想，我真的要这样去做吗？我真的要跟他去进行一个对话吗？我要开始跟他说话吗？对我来说一直都很难啊，对。但是很多的情况下，觉得自己要不得不去做啊，不得不去开始跟别的人去说话，那可能慢慢的就变成了一种习惯。但是从我的这个心里啊，我的潜意识开始跟陌生人说话，一定不会让我感觉很舒服啊。对，我应该是一个比较内向的人。对，但是因为习惯了很多的这种情况，那可能就会去做，但是不会说让我很舒服，所以我应该是比较反对的。好，下一个问题，你对讨论创意作品，你对讨论创意作品的各种解读不太感兴趣。这个意思是什么呢？讨论创意作品的各种解读不太感兴趣。OK，比如我们看一本小说啊，这本小说非常的有名，或者呢是一幅非常有名的画儿，那大家可能会对这个小说或者是这幅画儿有各种各样的想法和观点，或者是对一件事情或者是一个新闻，大家会有不同的这个理解，或者有不同的观点。那我对这种讨论和大家不同的观点不太感兴趣。我觉得应该是的，我应该不会特别的注意，就是所有人的观点。对，我觉得可能我会想一想，哎，这个作品本身，比如像这个小说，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内容？那值得不值得我去看一看？那我觉得可能我会真正的去看看这个小说，会有一些我自己的一个观点，但是对所有人的这个观点，我应该没有那么的感兴趣啊，所以我应该是比较同意的。这个测试还是比较长的，你要是想比较准确的给出一些答案的话，可能很多情况你是需要比较认真的去考虑一下的。我们现在只做了20%。